嗨，小伙伴们，大家好！说学逗唱的哥哥来啦，请别忘记订阅我，并按下小铃铛，不要错过我们的精彩节目。哦，一场不看都难受。对，您是后期科的。对，您是哪个字儿啊？步子科。步子科。哎，我们大师兄毛不易。哦，岁数也不小了，看这意思。哎，他也80多了。哦，好好好好好。那他叫毛不易。对，那您叫什么？不群。那您贵姓？月。哦，那您84都往小了说了。听说过吧？嗯，岳不群。是是是。这是岳云鹏和孙越在今年4月11日庚子逢相声表演的相声《卖掉票》当中的一个片段，把歌手毛不易写进相声段子里，给自己编出一个岳不群的名字，也算是小岳岳的独家创意了。你看这小孩没第一次听说了。是你是90年的？94的。小孩儿，小孩儿，你知道这是90吗？不是。现实生活里，这一对年龄并不相仿的歌手和相声演员是私交极好的朋友。妈妈，哎，好美，想你。我也是。2018年，岳云鹏在美国圣何塞演出的时候，就曾在演出现场视频连线毛不易。妈妈，妈妈，听得见吗？我在美国演出，这个叫圣何塞演出，现场有很多很多你的粉丝，打个招呼好吗？说话，我怀疑他有自闭症。那个毛毛，你跟大家打一个招呼。有延迟，有延迟的这个。哎，完了，还不是说话。打个招呼。打了。大家好。还有延迟，看你是谁？我是毛不易。刚才呀，现场的朋友们点歌，然后他说想让我唱一个消愁，很惭愧，我只会一句，原唱在，咱们让原唱唱两句好吧？消愁和像我这样的人，你们想听哪个？消愁，毛毛，请满足我们现场，当前通话连接质量不佳，能听得见吗？能，但是有点延迟。啊，没关系，你的歌声不会延迟，好吗？很多朋友，美国很多朋友都喜欢你唱的《消愁》，他们想听，现在唱。当你哎呀，把唱死了。怎么你起高了？咋这么干呢？什么？有点尴尬，有点尴尬啊！没关系，像我这样的人吧，好吧？像我这样优秀的人，本该灿烂过一生，怎么20多年到头来，还在人海里浮沉？这样差不多了吧？这段视频还有毛不易的视角版本。妈妈，哎，妈妈，哎哎，听得见。我在美国演出，这个地方是圣何塞演出，现场有很多很多你的粉丝，打个招呼吧。哎，是看不清了，这么多人。毛毛，哎，你跟大家打一个招呼，好吧？哎，大家好，大家好，我是毛不易。打个招呼。大家好。打了。
谁？我是毛不易。刚才啊，现场的朋友们点歌，啊，说想让我唱一个消愁，很惭愧，我只会一句，原唱在，咱们让原唱唱两句好吗？我像我这样的，想听哪个？消愁，好吗？满足我们强，不加。能听得见吗？能，但是有点延迟。啊，没关系，你的歌声不会延迟，好吗？好，好好好。很多朋友，美国很多朋友都喜欢你唱的《消愁》，他们想听。要唱吗？现在？啊。现在唱。哎。当你哎呀，咋唱啊？当你走进这欢乐场，背上所有的梦与想，咋这么干呢？什么？尴尬？有点尴尬啊！没关系，像我这样的人吧，好吧？像我这样优秀的人，本该灿烂过一生，怎么二十多年到头来？还在人海里浮沉，行，差不多了吧？妈妈，哎，好美，来，我也是。做的挺密啊，是吧？歌写的怎么样了？还可以。别哭啊，还可以。咱们希望咱们能够出一个最好的作品，好吗？好好好，哎，到时候呈现给大家。好，跟观众们再见。再见，观众朋友们。岳云鹏跟毛不易倒是认真的合唱过一次，在一档音乐唱作类节目《无限歌谣季》当中，岳云鹏和毛不易组成的小水蜜桃组合唱过一曲融合了曲艺元素的抒情歌曲《一纸情书》。你是我后山万里种下的树，你倔强的眼神先逃过